那我们可以来讨论一下今天你抢同学球球的事情吗？我不抢他的问题，问题都提，你不要找我讲话。就好好讲故事就好了，这边一定要亲这个亲那个，可以帮我叫我的老公来亲我吗？亲他。亲你说。有都没赢你，有都不赢你。那我们可以来讨论一下今天你抢同学球球的事情吗？我不抢他的问题。你不想谈论这个问题，可是是你做错了事情，你为什么不想谈呢？我在踢不投的我在踢多踢，你不要找我讲话。好，那你慢慢吃吧。我吃完东西再吃，等讲话好吗？好。来跟爸亲一个。要。先跟爸亲一个。要。那爸亲你屁屁。就好好讲故事就好了，这边一定要亲这个亲那个。那你过来亲我。哎，我不是说，难道我不是说我说爸爸，我叫爸爸过来亲我？我想要爸爸来亲我。要啊！我想要我的老公来亲我。要。你可以去帮我叫我的老公来亲我吗？爸爸，亲他。亲你说。我亲呀，亲妈妈。请帮我叫我的老公来亲我。爸爸，亲妈妈，快去帮我叫我的老公来亲我。我叫起来耶。我的老公有理我吗？没有。你去帮我叫我老公来亲我啊，快点。要亲，爸爸亲。亲奶奶呢？我去呀，好呀，你呀，爸爸亲，要爸爸亲我。亲我？那他没亲我哎、欸嗯？为什么？因为他没亲，因为他你有都没理你。什么意思？有都不理你。谁不理我？有都，我的老公不理我。那怎么办？我的老公不理我哎、欸。你可以叫我的老公理我吗？好，那你帮我踩一下我老公的脸。我帮你踩有洞的脸耶。谢谢你，谢谢你。我这样踩耶。你这样踩。我们如果听到这个，就看手机；听到这个就看平板。哦、嗯。如果听到这个，就睡觉哦。我开始了哦。你有看到这个茄子吗？有没有？有。我数一二三，开始的时候，看谁先拿到这个茄子。你拿到就可以看电视，我拿到就乖乖睡觉。OK 吗？真的哦，不可以耍赖啊！一二三，睡觉了。来，准备开始哦。我们如果听到这个，就看手机；听到这个就看平板。如果听到这个，就睡觉哦。OK 啊、哦，你自己选哦。OK 啊、哦，我开始了哦。没有啊，你自己选的啊。你我刚刚在上面的时候，你喊停啊。
得我会蛮感动的，这些孩子好像是他们一样，然后帮我呵护着他们，会觉得 小宝贝都有被保护到，应该还有感谢感动全部都加在一起。在我们婴儿室的后方有个独立的通道，那边是算是有个对外窗，就是可以让妈妈过来这边看望小孩有没有一些状况发生。趴下掩护稳住，直到第一波地震结束。基本上小朋友会把椅到中间去做摆置，然后旁边的电源会一切断。